小熊宝开飞机。月亮的光柔柔地照着，青蛙的歌轻轻地唱着，仿佛在说：小熊宝，快睡觉吧。可是小熊宝却睡不着，他假装闭上眼睛，其实呀，眼皮还在轻轻地颤呀颤。我睡不着呀。小熊宝轻轻地爬起来，他想，总是要我睡觉，其他小朋友一定在玩呢，我要去找他们。于是他念了句小女巫教他的缩小咒，巴拉巴拉巴拉，嘿哈，变小了，然后钻进了玩具飞机里，开出了窗外，飞向了小猪家。飞呀飞，终于到了，它停在小猪家的窗台停机坪上。可是还没停稳呢，就听见小猪那震天响的呼噜声。对于变小的小熊宝来说呀，更是像打雷一般。不止这样，他还听见小猪笑呢。原来呀，小猪睡着了，他梦见什么呀？这么开心。小熊宝继续开着飞机飞向小狗家，在窗台望了好一会儿，也没有看见小狗的影子。小熊宝想，小狗一定在外面玩呢。于是兴奋地开着飞机在周边寻找小狗的踪影。飞呀飞，最终主人家的大门口看见了小狗，耷拉着脑袋，像是趴在地上睡着了。小熊宝迅速地飞过去，小狗猛地警觉地站起来。是谁呀？嘿，小狗，是我，不是坏人。小狗说：小熊宝，这么晚了，怎么还不睡觉呢？大家都睡了，我今晚要值班呢。小熊宝想想，小狗睡觉还要工作，顿时觉得自己很幸福。原来这个点大家都在睡觉了。于是小熊宝也赶紧回家做美梦啦。